黑色建筑物一楼还有住户停放的脚踏车，往上还有四层楼。但事实上，这一栋建筑物在台中市府的登记只有一层楼。涉及违建的建筑屋主身份曝光，是现任台中市议员。我也不知道要搬啊，不会搬。台中议会上质询市府官员实证问题，他是无党籍议员吴显森，拥有的这一栋建筑物领有的使用执照面积只有一楼的15坪，如今上面却多了四层楼的空间，还被举报里头被隔出48间套房来做出租。我们当然是违法，我们错在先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我希望政府执法要公平，不是说哪个议员或是哪个党的议员就可以。其他人都不可以。吴显森不满认为，就是因为选举他才会被检举，但也承认自己有错在先。而由于违规情节重大，今年1月20号就被勒令停止使用。也在3月17号取得违章补照许可，依照规定，在6个月内完成施工勘验以及领得使用执照。非法隔房间督发于这个月15号前往复查，内部已经清空，并进行拆除作业。先行动工部分依法开罚21万多元，许可外的建物所有权人在6个月内应该要自行拆除，不然就会被强制拆除。镜新闻，杨安成、廖远忠、施佑伟采访报道。